大家好，我是 Kevin， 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呢是我们女人我最大杂志六月号 Kevin 专栏的拍摄现场。在这个月 Kevin 想带给大家的这个彩妆的专栏的主题呢是讲好色女。什么叫好色女呢？这个色呢代表的是颜色。那么今年的彩妆流行到了夏天，同样的很多的颜色都跑出来了，霓虹般的色彩或者是像热带水果冰沙的色彩，它会出现在每一个不同的彩妆部位。所以这一次呢，我挑选了四个部位，四种不同的妆感来呈现给大家。今年唇妆非常流行，带了荧光的橘色，所以我这一次用的呢是带了一点点水感的荧光橘。今年呢，其实这种因为已经很鲜艳的嘴唇的存在，所以呢会建议大家哦，就是先处理一下你的唇周的肤色，让它做提亮。然后其次呢，因为鲜艳的嘴唇它会非常凸显在你的脸上。对于亚洲女生而言，你的五官轮廓会因此而平掉了，所以今年在这个鲜艳的嘴唇的轮廓线上面，你可能要下一点点功夫。所以呢，在腮红的位置，我们一般来说对于东方女生可能上腮红的时候是在颧骨的位置，可是呢今天如果说你已经上了鲜艳的颜色的口红的话，我会建议你腮红的位置往下压，因为往下压就会让你的轮廓线看起来比较明显。然后记得适度的修一下你的咬肌的这两块的肌肉。那么眼部呢，我会建议你眼妆不要太浓，因为如果一个鲜艳的口红配上一个很黑很浓的眼妆，你会觉得好像要登台要唱戏，或者是过于浓艳。接下来这个颜色我们做的是什么呢？我们做的是睫毛。我们利用了彩色的假睫毛，其实到了夏天有很多的荧光 party， 你可能在夜店里面会有很多的紫外线灯、紫光灯的照射，这种带一点点荧光的假睫毛，不管是放在上睫毛或者是下睫毛，都会在 party 当中让你的眼睛呈现一种非常特别的这种闪光。那么对于一般女生而言呢，我建议你其实这个有颜色的假睫毛或者是呢荧光色的假睫毛，你可以局部的加在眼尾或者是下睫毛的部分，因为毕竟呢这种有颜色的假睫毛很容易让我们的眼睛看起来好像有一点点张不开的感觉。所以呢上睫毛的部分，你一般人你可以尝试就是眼尾。那么配上这种颜色鲜艳、色彩鲜艳的假睫毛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把腮红的位置往上移一点点，靠近我们这个下睫毛的边缘，用一点点你的相近色，比如说像我这次用的是黄蓝还有桃红色的假睫毛，所以我用了一点点粉桃红的腮红带过我的下眼尾、下眼角的这个部分，去呼应你的这个假睫毛。那么在唇的部分，因为假睫毛已经非常的强烈了，所以我们只要带一点点这一种光泽感的裸唇。那这个光泽感你可以带一点点珍珠母贝的这种珍珠光泽，让你整个的妆容在这种光线下面，不管是聚光灯也好，或者是有一点点紫光灯也好呢，都会成为 party 当中的焦点。接下来这个颜色呢，腮红。那么除了腮红之外，我也讲到了肤色，因为夏天到了，很多女生其实很喜欢去晒太阳，可是晒了太阳之后会觉得妆好难画。你可以透过一点点慕斯状比较不含油脂的这一种深色的粉底。那么记得上深色粉底呢，有几个重点一定要注意到的，就是发际线的部分你一定要向上涂上去，利用海绵或刷子轻轻的刷一下，耳朵的地方还有耳后的地方都要注意。其实如果你是天生肤色就深的女孩，今年其实你可以透过双色的腮红的这一种修容，先大面积的珊瑚调或者是橘色调的腮红，然后把一般女生比较害怕的粉桃红或者是桃红色的腮红再放在我们笑肌位置的小开口处。那么因为
珊瑚色调或者是橘色调来呼应了你的健康肤色之后，再加上桃红，你就不会觉得桃红会让你的肤色看起来暗沉。然后在我们的这个眼尾的 C 的这个部分呢，利用一点点香槟精或者是淡金色的这种修容粉或者是眼影粉轻刷，你会发觉整个的轮廓会看起来更立体，搭配上一点点橘加桃红的腮红，会让你整个人看起来年轻当中又充满健康的气息。再来这个颜色就是眼线了，今年夏天在彩妆上面非常流行这种色块的眼线，我们可以利用色块或者是呢色块加线条的描绘来增加你在夏天当中 party 当中这种耀眼度，利用一点点带有荧光色调的眼线。那么今年荧光色调的眼线或者是有颜色的眼线，你可以把它大胆的拉长，不需要再去加一些黑色的眼线去增加自己的这种眼神，最多最多你可能把自己的睫毛的根部刷浓一点点，然后呢在这个腮红的部分，我们只要运用一点点具有光泽感，然后呢比你的肤色深一点点的这种粉紫色调或者是呢粉橘色调，大面积的刷在我们颧骨笑肌到这个轮廓线这一整块，呈现一个椭圆形的画法。那么在唇的部分，只要点上一点点透明的唇蜜，让你的嘴唇具有这种水润感。所以六月号的《女人我最大》杂志 Kevin 专栏就带给大家四种不同颜色放在四个不同部位的好色女人，你喜欢哪一个部位？其实有些时候大胆一点，在 party 当中你会更耀眼。